OK， 欢迎回来。好，我们这一趴呢，这个玩游戏加速下，不玩，不可以，不可以玩，今天不可能玩游戏，不可能，不可能，我一定要疯狂的榨干你们的专业知识。好，这个聊一下这个美术啊，你们这个到庞克就是场景设计，因为我觉得庞克设计就是有一点就是现实中的物件，然后加一点科技，的感觉，而且一定要未知科技。对，一定要位置，不能有现有科技，而且感觉那有些科技感觉有点冗，就是多余蛋糕科技这样子。其实我们还有一个标签，应该是超古文明。哦，超古文明，我们应该有这个标签。哦，是超古文明还是超古文明？我懂你，应该超几个字，它超只有一个字，然后超古文明，超应该超古文明，对对对，不是超古，不是，不用比战，你超古文明也可以比战，超古，就是超辣鸡翅还是超辣鸡翅，无聊都一样吗？不一样。可是、oh. 是超，然后一点啊，文明，所以是超垃圾车。OK， 你们有一些场景的图可以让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对啊，看一下，是之前的 concept 吗？没错，对，是古树的那个 concept。对呀，对，最早下面还有一个，对，还有一个碑。没错。哦，没错。你们看起来碑 ，OK， 哦、yeah. ，这是那个家，那个家，暹罗魔豆，暹罗魔豆，看到暹罗魔豆，还以为是超级鸡嘛，我以为是饮料店的、哦。等一下，你说什么？暹罗什么？很可爱耶，很可爱。呀、yeah. ，哦，这就很有感耶，对，好像那种。就真的很像是寺庙、嗯啊，然后在一个山洞里面，而且真的是那种古文明的寺庙，没错，超古文明，但又有点台湾的寺庙的感觉。啊，这是那个回忆，躲在他们那个小房间，超小米缸，他们躲在这边，他在读书嘛。哦，啊，这就、啊、这个就很像关卡 ，Yeah，Boss 版的部分。这是就是，你不觉得这个耳度？就是熟悉的味道，对，熟悉的味道，熟悉的味道，就感觉就像宫崎英高的怪物一定是丑不拉几的那种感觉，而且真的就蛮迷幻，真的就有一个迷幻感，是乌斯达克，乌斯达克这样。OK， 这个我看一下啊、喔，前面有讲，已经讲到了，比如说剧情方面是漫画嘛，主要当然就是因为省比较。原本以为比较省哦，结果嘞？结果不那么省，也没那么省，也不是那么省这样。应该说，因为工作分配上面，我们的主美他需要来把漫画完成，可是同时他又要去做场景，没错，做这些东西，没错。那所以，可是画漫画你就变成说，你要让我们的主美专心的画漫画，可能就要花上很多的时间跟力气、嗯。那这个就会是他的烦恼，因为他是美术总监嘛，所以他要去控这些，很可怕。对，所以他就会一直也是对，这是一个压榨食物链这样啊，没错，互相推挤这样。对，所以最后是觉得说啊，漫画跟那个都压在竹美身上，可能我们本来顺序上会是一个状态，就是说我们有戏要演。所以我们可能最好状态就是，我们有场景上面，我们就直接表演给你看。对，然后呢，经过这个流程，我们发现，这场戏其实蛮大量的，你要有声音，要什么各种，那你要把它演好，你要画很多图。对，因为我们是一张张画的，所以我们就要一直画。然后后来想一想，觉得，这不太对劲，这样我们会完蛋这样。所以有一些比较重要的戏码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异想天开，我们就想一些别的这样。所以再来就想啊，我们可以用例会，我们可以用大图的方式，用角色的对话，叭叭叭叭讲。对。但是还是有一点点差别，因为毕竟就是那个部分的话，就只剩下文字了。然后再加上对例会，就是角色的一些表情啊、神情啊，有一些东西还是没有办法讲得太清楚。那于是说，我们又不能说做一个完整的动画，又不能干嘛？我们剩下的媒介是什么？还可以做到这件事情，那就来画个漫画吧。啊，一画下去不得了啊，不出事了。但是不用漫画的话，好像其他的也没有到就没有太好的，又没有太好的，对，没有太好。没错，漫画感觉已经是呈现方式最直接，因为你们的漫画那个，因为你们的那个剧情又是。
当然这个可能是决定画漫画的时候就决定说可以这样子搞，他很多是回忆嘛，他就是很多原本没有用在游戏里面的东西嘛，各种你就可以用漫画来画。对，我们就想要在这些方面去拼命的去堆叠一些角色的深度，因为平常你在那个环境你可能讲不了这些事情，没办法讲回忆。那我们又很想讲，我们很想要表达这些东西，所以我们就透过这些途径把它弄出来。嗯嗯嗯嗯、对，最终其实我觉得价值是还是非常高的。对啊，价值是高的，就是以 value 来说，因为其实甚至是魂镜，魂镜其实里面的那些碎片。也是我们的漫画制成的东西，对，也是拼命画的，对。而魂镜其实就是我可以让整个在譬如说一个关卡，譬如说打勾芒或打截拳，整个关卡里面其实中间你不用太多的过场嘛，然后最后其实就可以靠魂镜就已经告诉你这个角色他到底是什么背景，他是什么故事。对，那如果不是用这种方法，可能我们又要再花更多的演出，更多的这些，更多的时间，更多的人，所以可能看更多的灵魂，就场景可以演出来的就场景演一下，尽量演。然后呢，那个对话可以讲的文字能带的就带，对，我们就尽量这样。那需要一些很多那种。什么小时候的样子啊，什么干嘛那种 ，AC 不可能做的，就用漫画就用漫画塞的，对，好像漫画也是想能想到，所以就全部都是在这个时间跟的那个没有错啦。他们本来的关系是我这边多做一点去省这边的工，对对对，然后最后他们就并行各自茁壮了，是，对对对，然后就每个都发展的非常多。就做游戏其实也是一个 survival game， 资源分配很重要，对对对对对对对，不然大家觉得那甚至就爆掉了，甚至直接炸掉。什么？还要再画十张？哦，这个成员已经失去理智了，那个成员就开始乱窜。但这个是真的，还真的差不多是真实的，太离谱了，这是真的，这是乱窜。对对 ，OK。那个你们的这个背景呢，还有画面，这边有讲说，最初你们想要让灯光再少一点，对啊，更。Yeah, 有氛围，更拼一点。我们原本在朝向前面有讲嘛，我们想要拉一下这样子，对。然后我们自己美术方面，我们其实蛮喜欢就是比较平的东西，就是让它有一些这个作画那个线条的表现可以多一点，然后漫画强烈一点这样子，对。那后来往这个方向去挪移的部分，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们在玩的过程当中，其实这有关到游玩体验了，对。我们不太可能让我的背景这么的前面。对，我看得这么清楚，这样我会失去一些焦点。对，然后我甚至会影响到说，我有时候看不到哪一个是怪物啊，哪一个是可以互动的东西，我分不开来。所以到最后我们就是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就一直就做调整，这样子去做一些铺垫啊，干嘛的，让背景再后推一点。对，那不然其实大家原本想要说，其实我都画这么辛苦了，你就让我过来，这样让我亮一点，让我亮一下，这样子，让玩家看看。不行，不行，就一光打下去什么都看不到，对，什么都看不到，对啊，对啊，对啊，太低碎。但我们那样做的话，可能会坏掉，大家玩不久这样，眼睛会烂掉这样子，太流血，也没有那么夸张吧？我在哪里？太夸张了。不过就是那么用心那种弄，比如说背景啊、后面的演出啊什么的，那有没有机会后来，比如说试出设定，对设定啊，或者是真的给大家看一下，其实大家在打这个怪可能很辛苦的，已经看他的刀已经受不了，但其实背面很漂亮哦，这样放我们全部人的照片哦。没有吧？放起来。我们现在就是在努力的在做动作，然后去做那个画册。我们的美术集正在进行中，正在把一些该捞把它捞一捞这样。其实还有一块像我们的那个 concept art， 就是像我们 concept artist Tata 嘛，他其实做了很多 concept， 就是其实是从一开始到最后放在游戏里面，其实中间做了很多的调整。那其实有些时候 concept 反而更细。对，因为他讲了很多过程，像刚才看到那个轩脑魔斗，那这个其实蛮重要的。对啦，对对对对对。而且有时候游玩会为了最后画面的呈现或干嘛，可能会把人物的设计没错稍微简化一点。其实剧情跟美术很多时候我都觉得我们想在设计其实也是啦，就想了十分，但最后给玩家看到其实可能只有其中的一半，对，一定是这样。对，因为毕竟还是要他们玩游戏，但这样才可以浓缩再浓缩啦。那再来就是一个，我觉得也很在玩家间也很有讨论度的部分，就是整个游戏的语言。哎呀，这个太阳语的部分，太
对，太阳雨的部分。嗯，这个太阳雨是怎么设计出来的？那个 OK， 太阳雨的研究，哎、欸，那个后面的 credit 叫什么？称号叫什么？那个太阳语言学家。太阳语言学家。哦、學家有点绕口，我要想一下。太阳语言学家，那个太阳语言学家，不要太阳语言学家。这个根本就没得切啊！还是太阳言学学者吗？根本没有，还是太没有啦，没有啦，没有这种啦。那说那说，好，这个怎么设计出来的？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分两部分啦，一部分是文字，然后一部分是这个等于是说的部分。对啊，听说书写。对对对。OK， 太阳雨 101，101 进入小教室。对，没有，就是有分两部分，一部分是文字，一部分是那个听觉上的，就是怎么样讲出来这个语。对对。那文字的部分，其实那个时候最早，我们我记得我跟靖恒还有其他美术在讨论的时候，就企划端跟美术这边在讨论的时候，就觉得说他们想要有一些东西可以运用在背景。对，没有错。对，他们想要这样。然后，可是有些时候，如果我企划，我丢给他，我说，哎，譬如说打个比方，我说这里是一个瑶池啊，瑶池区啊，瑶池区 whatever， 然后瑶池可能有一首诗，然后什么什么内容。那如果他要去无中生有去把这个东西写在背景，他还要去想那些文字，然后或者说，如果这个文字他没有办法去直接找到 reference， 他可能还要去掰怎么画出来那些文字，就等于还要再创作，对，你想要。那个创造文化，你要先创造文字了。没错，没错，所以我们后来就觉得说啊，那干脆就是写一套吧。对，写一套。我们忍痛投洗下去，先把一套文字弄出来，然后就让它可以日后就是大量的使用直接用这样。而且我们也确保每一个美术在用这个东西的时候，它的逻辑是一样的。没错，对，它是有系统，那就比较不会说哦，我写是长这样，那他写又另外一个德行。没错，但是后面还是有一些灾难。还是会栽起来，因为有些人因为书写的还是文法，有些人觉得是仓颉嘛，然后有的人觉得可以直接用英文拼出来，因为我们把它变成字体了，你知道吗？所以有些人就会用仓颉写 good， 你打英文 good， 但 work， 我说不是这样用的。它有对应的键盘的英文，可是它并不代表那个英文。对对对对，我懂那个意思。但仓颉就是长这样。你这样根本不是在用仓颉吧？你这是在讲英文啊！对对对，但是相对来说，他们后面熟悉的就很容易可以进入啦。就是说啊，我知道要写什么，然后企划随便给我一个字。对对，那时候那个网页分页其中一点最常挂着的就是仓颉翻译器啊，对对对，要怎么样拼出这个字？对对对对对，猜那个，帮你猜字码的那个，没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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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这个是文字的部分，文字的部分，语言的部分的话，就是我们那个时候想要做一个架空语言，然后之前有稍微有在别的节目肯定有稍微提过，就是说我们会想要让东西听起来像是假，就是不是真的我们在讲话的，不是已知的语言。对对对对，因为我会觉得有一点点出戏。就是，而且又觉得说，只要隔壁棚很多都有一些酷酷的语言嘛，像那个什么，像什么萨达嘛，对啊对啊对啊，魔物也有自己的魔物，魔物也有自己的 Hollow Knight 嘛，然后其实我们自己也喜欢，然后就觉得说，哎，那来搞一个，然后其实我那个时候啦，我自己本身真的 trigger 让我很想要做，是因为我觉得大部分架空语言都是听起来像欧美语系，对，或者是甚至有一些什么南亚语系的，像什么模拟人生啊，南亚语系或者，可是我们的所谓的汉语系的，我比较少听到，所谓汉语系就是像闽南语八音。就那什么入声词，还有入声词的部分，什么呵啊，然后什么唇齿音，就这些东西，就觉得哎，为什么架空语言好像比较少听到这种东西，然后就觉得那可以试，就觉得如果试出来，哎，有一点，就是有一点他自己的特色，那就觉得好像我们还有一些，对对，就是这个游戏特别的地方，对对对对对对对，可能可以去不知道参加个什么语言奖，没有啦，架空语言奖，顶多只能让高中生学一学拿来作弊了，或者是那个跟我们小时候在眷村有的老人会讲那个黑话龙蛇语，那很酷，那顶多就是这样子啊，对对对对，所以这个语言创造，所以就开始往下研究，然后
一开始是找到很多上古汉语，还有中古汉语，就是真的很久以前的汉语的语言，然后就听，但是我觉得好像我们也不确定到底是真的啦，搞不好也是那些 YouTube 人在瞎掰，搞不好被骗烂，真的，我不知道，反正他就讲出来，我也没办法，我也没办法找个超古人来帮我，对，超古人来帮我们对证一下，不是真太是超古，好 OK， 但是反正我就看那些 YouTube 影片，然后我也就信了嘛。嗯，对，反正就做些参考。然后就发现说，哎、欸、哦，有一些东西真的好像蛮有趣的哦。然后用东西这个东西来出发，但最后实际上实作的时候，我跟另外一个音效配合，就是也是在九日上面做音效的一个我的同仁啊、他叫申汉。那跟申汉一起研究，我就给他一个我们两个人的一个任务，就说，哎、欸，那我们接下来花一点时间研究看看，能不能把这个东西搞出一个系统。然后他就很痛苦的在那边，对，盯了三个月，对，然后有一天终于就跟我讲说，哎、欸，甚至好像可以，所以他的这个，你说他系统逻辑是说，就是参考了一些不同的对语言，汉语的语相关的语言，我们学习了，我们就去参考了粤语嘛、客语、闽南语，然后中古汉语就几个这种，然后对，有一些听起来很像，有一些甚至听起来很像越南文。就是像上古汉语或什么之类的，所以就是可能，在读法上，他去从这些去我们就会把它转成 KK 音标，然后或者说就转成了，就譬如说有一些入声词的尾音，譬如说什么我们就把它变成什么 ENN 啊，随便啦，或者随便讲，对 对，然后就是这样，然后申汉就做了一个随机生成器，然后那个随机生成器就可以在，比如说你打一句话，然后它就会随机生成给你。那些发音方式，那个系统，对，那些发音方式的拼音，但其实还是随机生成的，对，所以它其实你还是要做为对那些东西只是参考，然后我们就会用这个参考为起始点，然后就是说，譬如说，不知道，谢谢你这样子，那我们会听太阳语的谢谢你，可是我们想要让谢谢这两个字听起来有点像是我们熟悉的语言，或者说都虾这种，或者说台语或什么之类的，那我们就会偷一点点台语，他就说，对吧，都虾，这样子，我随便讲了，就是我们会这样子拼来拼去，所以让那个台湾玩家会觉得说，好像有些脉络，但是像我玩的过程中说，好像有些脉络又不知道到底在讲什么东西，是那种感觉，它是一个比例，然后把它混合在一起的一个东西，我懂，对。配音老师也是哦，很硬啊，厉害，很硬的，很硬。配音老师每次都是一脸疑惑的进入录音室，一脸疑惑的。那配音老师看的也是 KK 音标吗？对，然后我因为我们有稍微贴心一点点，我们帮他录了一遍啊，我们有导读。你们哦，我懂。申汉就是把那些全部的句子就全部都导读。对，也是蛮猛的。那你们那个语言转换区？语言转换器有没有机会试出给一般玩家使用？我想听听看我的名字用太阳语念怎么念之类的。傻逼！不会吧？全部出来都是傻逼，太过分了，太过分了。可以考虑，可以考虑。我觉得就，但是因为转出来，你们其实还是会做。对，因为其实还是塞，因为还是随机嘛，还是要去定义。所以可能弄出来，然后大家。也会觉得说，哦，这根本就听起来是很瞎这样子，有可能啊，对，也可能随到就我听得懂，有可能有这个机遇。导师那个仓颉那一套，那个字体其实就可以公开了，应该是可以。大家如果想要，对，不知道可以干嘛了，但大家自己想一下，作弊，大家干嘛自己想清楚。好，聊聊一下淘汰的部分好了，淘汰的部分，其实前面还有一个那个啦，就是 也可以问一下，你觉得翻译啊，因为各地的那个 localization 在地化，对，你觉得最大的困难是什么？我觉得最大的困难是要找到很会翻译的人，最大困难是那倒是找到会翻译的人，最大困难应该是谁可以帮我看看到底对不对？对啊，所以你要找两个吧。还不能认识，还怕他们那边串通。他分完之后要来检查。应该其实就这样，其实难处就是這樣。其实真正我们不懂的语言是那样子，因为像这次韩文，我们团队里面没有人瞎看，真的不知道在干嘛。瞎看，就是我们帮，就是小光，就是我们其中一个企划，然后也是关卡设计，他会帮忙把，比如韩文给了一版，然后把它塞到里面。
他每次都不知道他自己在干嘛，就是他只知道就结束，他只知道说哦，把这一行，然后 copy 到那一行，所以他根本不知道前后文，然后他也不知道他有什么接、哦、对，真的，他真的就是所有的做各种艺术创作里面翻译就最难的、啊。对, 對，我们看现在，我本来这个已经在我的大脑中有点忘记了这些事情，想到 PTSD， 想到抽筋来吃的，你根本不知道断句在哪里。你要想，我们现在已经2024，我们现在看好莱坞的大片。讲中文的片段还是会有，我们中文语系都觉得啊，瞧瞧菩萨保护我，现在还是有这种啊，都已经，你看已经像地球村了，还是会有这种，真的没有错，真的，这些真的太难，对啊，真的太低化。那导师英文的部分啊，因为就是我们自己加减看得懂，对，但是我觉得英文也有蛮多难处，就是说你看得懂有另外的困扰。因为你看得懂，就不能无视它了。哦，就是就韩文的、意大利文的，对对对，好吧，必须去 debug 一遍。有些时候韩文对我来说蛮轻松，反正这也看不懂。对对对，反正就是 I can't help it。对，英文就有的时候觉得说感觉没到位。但英文的话，就变成是说你会觉得想要，因为觉得说啊，就是味道有点变或什么，那就要去跟译者一直来回的去沟通。对对，但是其实就是都一样啦，其实概念上，其实开玩笑归开玩笑，每一个语言都一样，就是对，一定你真的要把它完全在地化，太难，超难，是一个很难的事情。再加上你的东西在那边可能真的就没有什么对应的一些，对对对啊，对，甚至有一些语言之间是没有共同的词，没错没错，像我们做什么道家。那什么《道德经》那些什么“道可道”什么之类的，那我也不知道人家怎么搞，怎么可能翻？真是弯眼突眼，突眼破人。I am a man with a pen. A and B and C and D， 真的是没办法，真的是没办法。好，这个很多玩家在讲，有没有什么其他的神话角删除掉的 BOSS？ 你们应该可能见过，可能有。比如说透露出一些其他的神话 BOSS，应该也不少，有不少，不少。之前有分享过一些啦，就像那个原本的最终王其实不是义工嘛，对 对, 對，其实原本的最终王是别的东西，这样子，跟天祸比较有关系的东西，这样子，对对对，其实就是大家应该猜得到了，反正就是生化危机那个脉络，对对，既然都到那个阶段了，对对对，打一下不，没错，对对，威廉博士总是要变成那个样，对嘛对嘛，总是要有人是吧，总是要变成一团肉的嘛，对，有 G5 那种感觉，就到后面。应该会变怪物那种。对，那其实那个就是有点可惜，没办法做。然后，像那个应龙嘛，应龙原本你骑着那只，就是你对他很坏，你插针搞他这样子。其实原本他要来一个跟你打架的一个报复。对对对对对，你要跟他打起来。真的，虐待动物，对，反咬你。对对，该错。对啊，对啊。但可是他的毛，他比较高阶。没有看到。龙派的不一致。对，反正应该有很多 BOSS 相关的想法。对啊，对啊，然后删减的，那个关卡也有一些就是有删减的，就是像那个，对啊，就是可能像好了，其实也不是不能讲，就是没有不能讲，我觉得其实也还好，就是像鸡原本是，首先鸡原本是要想要打两次，哦，对，你说两个形态打两次，对，而且是在不同的地方打，对对对，对对对，打一下，对，然后甚至鸡原本有自己的场域。哦，他是有家的，对，石窟原本不是他的老家，人家他有别的地方住，对，然后那里就是我记得好像剩半年吧，剩半年不到，然后我就看一下排程，然后完了，然后看，算了，完了 ，BBQ， 就放这吧，丢个骰子，就这吧，就摆在这就好了 ，She's of truth。好、啊，就这了啦，别去别的地方了。对对对，欸、我蛮喜欢，我最喜欢鸡这个魔王，我觉得挺酷的。对，故事也好，然后占卜的系统也好，角色也很可爱，然后就会遇见这样子，我觉得很酷，我自己蛮喜欢。对啊，对。但是就是很多东西就很可惜，只能取舍了。对，真的不可能再做下去做十年这样，不可能，没有错，发疯发疯。好，整体来说，你们两位啦，各自觉得最满意的部分在哪边？
全部都满意 ，very good， 做完最满意。刚刚这个说矮上，但是觉得还有很多缺失，另外说全部都满意，毕竟都拿了跟这样比。对嘛？其实真的是做完已经是蛮猛的一件事情。对啊，對，因为我们甚至在前一天还在干嘛？上去。就很做很多事，还是做还在做事情。我们甚至到了前一天还在配音，还在什么之类的，那真的是很夸张。你说前一天你上架，我们在前一天，前一天，对，我们仨前一天还在缺音效，我们还在搞。然后那你们submit 的是什么版本？先没有音效的版本吗？之后再更新这样子吗？没有，我们就还没submit啊。你在说什么？好屌！你在跟大学报告在教的，还没有做，好强哦！真的是大学报告，教授规定8000字，我先上传一个4000字。先上传，然后之后再印到现场印出来，跟教授说：“哎、欸，我有两个档案。”应该说不会出大事啦。对，因为其实我们在那个之前，就整个一个月一两个月，已经在我们自己内部有一个封测群组啊，对，然后里面就有50-60个人，对对对，然后他们就一直在测了。对，所以其实就是不会，就是这种我们叫做 game crashing bug。对对对，在最后一天是比较没有，不会有毁灭。可是因为像音效这种东西，我们把它留在最后再做。因为其实坦白说，音效你少听一个，多听一个，其实你也不太听不太出来。因为他们不知道完整长听成什么样。对，所以说我记得那个时候，因为靖恒也是。对，他是我的好帮手嘛，就他也会一些那种什么用一些音乐软件什么之类的，所以到最后一天会不会太晚一点？你知道最后一天我的美术总监还在帮我剪音乐，剪音效，然后还是一个工厂的制程，就是我先给我，因为我也音效我也要补，我自己要补，就是我也是自己下来做，然后就是譬如说一个怪物的音效，然后剪，然后把它弄得差不多了，然后就后送到他这边，然后他再帮我一个一个档案输出什么之类的。我们最后一天还在做这种，我们要搞家庭代工，刺激，刺激，刺激，做游戏刺激，就是永远都不会有做完的一天。对，所以真的是做完。想问一个，你们现在看到很多玩家的体验吗？或分享，或者是比如说有实况啊，有 YouTuber 啊 ，VTuber 玩这样子，有没有最就是因为你们都会预期一些玩家行为嘛。有没有觉得跟你们想的差最多的地方？还是觉得说，其实大家都跟我们想，大部分都有想到玩家行为哦，对啊，差吗？可能就是出很多恶创吧。这个可能也蛮难预料的，毕竟没有人会写说什么哈，我这样做这个王，他们一定会画很多杰拳跟翼的 CP 这样子，应该没有。这倒是蛮意外的，毕竟真的就前两个作品比较难啊，对，比较难有这种。应该说这次的玩家行为比较好，验证过程比较长，因为我们从那个募资的时候，已经开始陆陆续续的，可能每三个月会给一个比较完整的版本，然后就会出去给大家测，所以其实该被怎么骂的，该被怎么不喜欢的，差不多了。其实我们大概都在阶段性的在接收，在跟做修改，我们大概都感受得到，比如说这块应该是不讨喜，这块应该是很棒，所以我们要再加强。OK， 这个过程。就回到我们的制程比较是迭代为主的，所以其实在这个过程中，其实是一直慢慢修掉的。这也是我会觉得这次我们团队比较有长进的部分。对啊，因为学到一些东西。因为之前的话，我们其实这种验证的过程还是比较少，所以就比较不太会知道说，譬如说还原那时候最后版本出去。到底是不是每一个？我们当然也有测试，但是我们测试和那个修改的幅度，你们测试是测试一些游戏跑不跑得了、啊，会不会卡在墙里面呢、啊？对啊，QA QC 的部分不是玩家体验的。那再加上这次就是玩法优先，对，所以我们会一直就玩法上面去，一直看到玩家的回馈，一直重复的去最佳化这个过程。对对对，那之前的话，其实如果一个反应，然后我们回来接收到说，他不喜欢，但我们自己就会先下一个定论说，哦，可能怎么样不喜欢，但是他不会有一个明确，我们知道怎么改。哦，那这次的话，可能玩家就会说，你这个就是 D
地图就给我啦，就给我看就好了。那我们当然就会比较知道哦，原来他们的需求比较直接，比较显像说啊，这个地方我觉得要有这个，要有那个。对对对，之前的游戏就比较不会有这样的感觉。因为叙事游戏，你说真的，大家对于剧情怎么样去了解和感受，对，那就蛮客观的感受比较多。而且叙事游戏也比较难，二周、三周，或是多。对了对了，比较难挑战自己这样子。对，挑战自己，我看到什么时候，什么时候无伤的，那到底什么时候我可以准确的三秒后它会出来？三秒出来。还要再跑完一舌头不拔就跑出去那个地方一下，不可能吧？不可能吧？对对对。好，那现在目前上市一个半月，感觉各个地方的市场或回响怎么样？比如说海外啊之类的。海外其实就是真的是比我们预想的还要再好哦，还要好，那就太好了。对对对对，就是刚才私底下有稍微分享一下那个，就是我们。大概在几两周前吧，我们的这个美国玩家，他的比例已经正式来到了，就是稳稳的坐在这个世界比例里面第一名这样子。哦，对对对对对，所以是还是比例，还不是总数啊，是比例，还是比例，比例是就是已经大于台湾蛮多，然后大于其他的市场了。对对对对对。哦，所以这块其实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讯号嘛。就是觉得说，哎，那其实真的是在量级上面，在整体的这个销售数量上面，其实就是比之前还要再更扩散。嗯、对，所以也算是，所以玩法选的是正确的选择、没错，没错，应该算是赌对的啦。有赌到。而且我觉得这像这样子的游戏，它是还有机会发酵的，因为它就是一个。一个类银河在那边啊，是哪一天如果那可能比如说 Steam 什么鬼节的，然后什么的，或者是哪一个什么大 VTuber 也去想来玩一下的时候，他可能时不时又会 push， 没错没错，对，我觉得这个就是还都有机会。有众多游戏果然还是我可以分享一个，就是像我们在 Reddit， 然后这次就是有人很热心的，哦，不过我们 Reddit 起来的方式很有趣，就是我们 Reddit 好像一开始是。依附在 Hollow Knight 底下，就是啊，对，很多人在 Hollow Knight 版底下一直推酒去推，因为他们等那个，我好像有看到，他们等 CO 等到疯掉，弄得算是有点闹场，有一点不好意思，有点怪异这样，也算是危险，不好意思，又不是你们去留的，那玩家的行为跟我没有关系，很多玩家会在下面讲一些有一点，我对我们来说都有点害羞的话，就是说什么。什么等不到 Silk Song， 然后先玩什么？就你的下一款 Silk Song 又何必是 Silk Song 啊？啊 Nice Song 啦，这样 Nice Song 在之类，对，大概就这样。我有看到一些文章是这样。然后后来就是开始有就是九日专门版哦。然后我们以前好像专版几乎没有过，然后也很不热络，就是什么还愿跟反那边就比较冷一点。然后这次九日的专版就蛮热络，他们甚至是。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我看到他们有一些人就是很在意我们是不是那个 overwhelmingly positive， 就是那个他们在关心压倒性好评，他们在关心评价，然后他们就一起在那边集气，就是差一点就压倒性好评了，大家加油、啊，差一点就送一个玩家把他头弄掉，刚刚那个 overwhelmingly positive 的神可不可以显灵？就是差点献祭，然后帮我们在那边的感觉，帮我们在那边吹票，就是说，你赶快都去评论，有一群国外的铁社群跟铁粉，没错，蛮重要的，蛮重要的。这个以前我们就比较没有，没有经验到，比较难，真的比较难。对，好，这个有一些成就蛮有趣的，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你们这边写达成率最低的是用机器人击败那个巨锤机兵。对，我也没有用机器人，我也是直接一刀一刀把它砍死之后走过去说，原来有台机器人。是，那应该是我的锅了。主要是关卡设计应该不会啦，我觉得这个本来就是比较奖励的，因为用机器人来打他会比较，用机器人打他是比较啊，确实轻松一点，确实，所以让玩家的体验应该是说，他有，要是我一开始就直接走到最右边看一眼的话，我就可以用机器人。那个时候很刻意把那个往机器人那条路做得很遮蔽，然后做得比较难，就是他不是有一段那种超级木人像那种吗？不是木人像，他我记得是。就是肯考那个平台跳，他是转，他有点在跳那个东西，那里有点 white balance 的味儿，这样子，对对对对对，我懂。
然后故意做那个东西，然后就应该是这样，所以说确实右边那条路就比较少人过去，最多人搭到的是沟吗？哦。这个就特别啦，哎、欸，不是阴招吗？不是阴招哦，阴招是可以略过的是吗？不是阴招吗？阴招是可以略过的、啊。哎、欸，其实这个数据我是今天阴招没有算，没有算，因为阴招是见到朋友。哦，对啦，因为阴招有另外一个成就。哦，对对对对对对，阴招是另外一个成就。我想说。啊，应该是阴招啦。如果是勾王就可怕了，表示阴招是真正的折片王，太猛了。剩下的48%都是折片。然后打倒义工26%，哎、欸，其实很高、这个打倒义工是普通模式吗？还是哦没有限？其实蛮高、欸，但是其实算不错，其實大家都蛮努力的，我觉得。其实我没有那么在 track 这些数据。打倒所有支线是26%，山海9000标示所有物资资讯16%。哦，哎、欸，其实也蛮高的，坦白说。16%比义工低，那代表义工真的蛮高的。嗯，有些人搞不好真的只是东跑西跑找东西。对，普通模式通关21%。嗯，哎、欸，那就代表说打倒义工至少有21%啦。对啊，普通模式打倒义工是啊，是啊，是啊，至少打倒是啊。所有玉石21%，所有修为剑28%。哎、欸，其实算大还是蛮强的。嗯，我觉得还是蛮多人去做挑战或尝试。嗯，动作游戏玩家应该都会下来玩的，然后再加上一般玩家应该也有想要去尝试这个游戏，一定有不少，不然工行哪来的？两半公分拿来个50，然后最后25这样子，有一半的人被淘汰。没有一半的，一半的人被淘汰，一半的，有一半可能先被阴招淘汰了。OK， 好，最后这个接下来的一些后续的安排是，主要应该都是一些比如说募资相关的之前的一些承诺，在努力兑现中，没错，还愿，还在还愿，我们会努力的兑现。然后公仔是就是这个募资、对对对对，欸、超帅哎、欸，换一下看一下，哎，把往前对一点了，没关系，他们对，放着给他们对。哎、欸，爽！头好黄，没洗头。头黄、啊，就没在洗。本来就是嘛，本来就应该嘛，早就加洗头了，他就不愿意嘛，有什么办法？对，这只，然后设定级也是在进行中，对，正在进行中。刚刚记者说，是的，没错。然后当初募资项目有一个没有达标，是那个1500万的支线头目战 Boss Rush 吧？哦，跟2000未知、这个地方。怎么样？就跟他们说没有了，当然就没有悟道，那就没有，对嘛，就是这样，没给钱哦，我还要送东西给你哦，对呀、啊，我们成员的扇子都爆掉了，我还给你播出来啊，你就没点薯饼，我还要送你薯饼，奇怪了，原来应该说我们的个性比较像是不想要承诺但做不到。那呀，对，就不要 over promise 啦。对，我们尽量 over deliver 就好。我懂，对，所以就是，反正真的有怎么样的话，大家就会跟大家知道，对，会跟大家说的。没错。那主机移植这个是原本就已经有是确定要做，就是现在目前就如火如荼，我们的城市 team 正在焦头烂额，继续拼命。这些破了的工作应该，有一些是不是可能要找别的，要找外面的？我们其实因为我们工程团队蛮厉害的啦，然后再加上说我们过去有一些例子是就像我们组成是包子嘛，然后其实之前有，哎呀不好说，但是反正好 OK 讲讲就不好说了，但是反正那个过程就发现说，哎，其实有些时候还是需要我们自己内部工程师去把一些事情做掉，比较知道节奏跟默契，比较靠谱。而且这次我们要想要压到那个效能是可以跑 Switch， 这个其实 Switch 蛮硬的。对，毕竟也是一个好几年前的，八，想想他也是蛮久了，对，所以就是想办法在，就是我们会比较容易可以调整到那里，对啊，对，因为譬如说，就算真的要删减什么东西，你们也比较可以定，对啊，要重画它就重画嘛，就说重画就重画，然后又丢一句，因为我们的美术真的很，我们的美术真的直接后送这样子，对啊，真是很棒，对啊。UI Switch 就是要最佳化，就是 Switch 版本啊，那就化就好了嘛。该给的不能少，恶魔型制作，真的很恶魔哎、欸。
看错了，也不骂你。他那古树后面的3D Switch 不行，你帮我弄个2D。重画就重大概就是这样。那个翻译的其他国家译者说，这个语言系统不能用，用他们的语言当作基底再创造。大家互相搞，是不是？疯了，还剧本也重写好了。但是有一个国家，他们不太喜欢猫换成狗。哇，疯了，好棒了！我们跟那个宝可梦一样，一个太阳版，一个月亮版。月亮人都是狗，月亮人都是狗。好强，好棒！还要出各个新血，还王星版本，吐血。好，没开始写企划。好，你们这个游戏。你们目前我自己想问啦，以目前的就是大家的，比如说销售量也好，社群支持度也好，未来的新增的东西会有想考虑吗？哪一些延伸这个 IP 的东西？哦，延伸这个 IP 啦，继续拼命，或者是在这个 IP 下的太阳月亮，九月。九月跟大家讲，不是应该先十日吗？对吗？什么十八天？我看到有人讲十八天，还是说你们像比如说拉瑞安他们就是说，他们不出，就是不出，说不出就不出的，他们说不出，他们觉得他们很想要这个 case close， 然后呢继续去下一个地方。我很诚实的说。心情上是想 case close， 然后 move on， 但是我觉得，就是未来的事情真的是说不准，对，也没办法。对，就是说到时候到底怎么样？譬如说哪一天又谁雷打到了说，我要再继续做什么？对，轩剑，对啊，轩剑，对，我也不知道，对，但那如果说真的有好的东西，我觉得我们还是这样，我们比较创作人导向，就是说。东西有好，然后那个东西提案就撞，对，那当然做。对，那也要知道说，我们可能花那么多时间才磨出一个好像道旁客的概念嘛。那我们要再推出一个一模一样的东西，还是我们可以再超越它？那以创作人心情，当然就觉得说，如果我们可以再做得更好，我们再尝试。对，所以这块，我觉得以我自己个人的心情是，就是如果有好的，我们再做。这样子，那你呢？这个 agree， 当然美术很好，真的美术很强。没有，我觉得其实这样，你们在开发过程中其实就是这样，就是试一试，然后怎么样？对啊，就东西就来，就这样这样，一张也这样，然后看到就拼啊。我觉得现在要这样子开发游戏，尤其是这种比较 indie 一点的，也只能这样。是是。眼看未来就那个时间或资源不够的话，那就是要说，没错，或者是这个题材现在红，现在夯，或者大家玩起来感觉不错，那就塞啊，没错，就是人这样，所以只能这样。但是我也觉得心情上一定会很想说，让这个 project close 用好几年，是想让五年，对，我也很想让团队。做点新的，他的小朋友大概就是从这样子，这样子，然后这样做，对，没有、还是我都没回去，我不知道。那我今天我也看一下，今天回去看一下，我去宣传一下，看我去看一下，我去看一下，哇。我已经这么大了，因为家人太太说他已经去英国留学3年了，你就每天住在新家里了。然后什么才5年回来，儿子已经上大学了，你研究所了，念研究所了，搞清楚了，人家念博士，maybe， 哎呦，maybe，OK， 对，好，有一个蛮酷的故事 ，OK， 因为我有在。玩乐邦听到你们的一个骇客翻译的故事，意大利翻译，意大利的骇客，对，意大利高速讲的就是他很喜欢你们，但是他直接骇到你们，就是对，就是资料对库之类的吧。认真严格来讲不算骇入，他就只是因为我们有一个外漏的 Google Sheet。OK， 他就追，然后他其实拆包找得到啊，就大概是这样啊。你说在
你说那个 Google Sheet 的网址是在游戏，比如说测试版里面什么？是网线上的，因为我们那样很方便。对对对，我们就改一改，然后就是到时候 import 进去 build 出来。对对对对对对对，我知道，你应该很熟悉这个。就计划只要改 Google Sheet， 对对对，游戏会变这样子。没错没错，所以说只是那个外漏的那个东西就被。哦，被找到，然后他就游戏里面就直接变了这样。哎呀，有人改了，有人改，有人就在那个意大利文那边就开始填，帮你填好用，填好填满。对，一填还停不下来，直接做了八小时这样。我靠！我们看那个修改记录。哦，没停，他是当那个朝九晚五的上班族在翻，真正有爱，真正有爱。对，然后反正发现了以后就赶快写信跟他讲说，哎，你怎么可以？走到你怎么找到什么什么的，然后他就也很 nice 啊，就是在其他地方有讲过嘛，就他就讲说什么啊，那个就是我就是很喜欢你们东西啊，然后想帮你们翻，然后什么什么什么的，然后可是其他的我也喜欢其他公司的游戏，也是这样帮他们做啊，他们都很不开心什么之类的，然后废话，算是一种哇、哦，这种真的是哎呦，算是一种在 Instagram 会蜜女生的。不是，你知道这种就很像，怎么讲啊？就很像，就动漫里面会有那种，就是很能力很强，但是就不太能控制的那种人，你知道吗？不太能，就很怪这样。對對對對，但是也是好意呀、啊，没错没错。但反正后面就好好谢谢他的好意，然后他就说啊，那好啊，这样。我就说以后再联络看看这样子。哦、对对对，但他目前就是没有回信这样子。对对 对, 對，这种就还是比较，他可能又再翻了啦。再过一阵子，我翻完已经做完了。我把你们前面的作品也都翻了，全部都翻完了。刚好我们就有也是差不多时间，然后这个没有分享过，就是说我们也发生过另外一个事件哦。啊，这个事件有比较有好的结果，就是、哦、就是他们同时期，我们就收到另外一封信，然后是一个巴西人，然后他是在翻那个葡萄牙葡文，对葡文，嗯，然后一样嘛，我也不知道他是谁，然后他就写过来，他说：“哦，我们是一个翻译工，他算是翻译，可能类似工作室，对对对，不是那种大的翻译社。嗯、翻译社，哎，那帮你们请认真考虑，我非常喜欢九日，想要帮你们翻译，然后什么什么的，然后 by the way 看一下这个 YouTube 连结这样子，嗯，然后就点开来看，就是一个20分钟的九日的实机影片。”已经翻完葡萄牙文，又翻好了，所以他们也猜了，他也猜到，而且还他们也猜包了，已经翻完了，哎，对，已经翻完了，他还帮你压回去耶，对，他泼墨这种东西，对对对，然后就傻眼的，然后我就 okay, 大家可以搞，我就回信给他说啊，真的假的？然后什么你们收费什么？然后就开始在谈，然后就下一封信回来说。我们已经做完80%喽，对 对, 對，当你就说什么哦，是可以考虑，对对对对，说是可以考虑，做了八，对，然后说已经做了80%，他们很狠哎、欸，对啊，对啊，强迫推销，真的哎、欸，你要不要试吃看看我们家的猪排？我已经帮你做了一套了，今天晚上的 menu 已经帮你做出来，对，然后你想说啊，都。对，都送上门了，对对，然后后面其实聊得也蛮愉快，然后有稍微 double check 一下，觉得品质还可以，然后就开始翻译下去，然后哦各种奇怪的小细节，就包括说我们的英文的那个放那个字体的部分，对，字体是靖恒自己写的一个字体，我们叫漫画字嘛，对，就想说干脆写，然后只有英文版本，对对对对对，然后结果那个巴西翻译。他就直接回传一个字体给我，说我在你们的那个英文版本上面，把你的那个葡萄牙文还有西班牙文的字源全部都做完了。啊，Unicode 全部对上，他帮我写完剩下的。对对对对对 ，Crazy！ 我都不知道为什么 Crazy， 这翻译社连美术都可以做，我说原来是可以这样子的吗？我的红线 ，Crazy！ 对啊，现在可以这样子的吗？哇，哎，超拼的，超拼的，超拼的。所以之后你会看到我们就是。只有英文、葡萄牙文跟西班牙文的有手写字体，有手写字体，其他就哎、欸，这真的好狠哦、喔，超狠，很狠这个为了要跟你们合作，真的是对啊，煞费苦心，对、啊，谢谢他。但是这样的确就也真的就促成，对，因为他就做到这个程度，你就很难，你能说什么？对啊，你能说八成都已经都弄出来了，对啊，一到这种时候，除非你是那种你很有原则、很坚持，会说什么不行，你怎么什么干嘛干嘛，不、我们不会合作什么干嘛，不然人家都已经做好这样，我就说哦，那当然 OK。那剩下两成，你大概多久？
对他处理还不错嘛。对, 對, 對, 對、啊、就是这次有各种被喜欢的感觉啦，就在这个九日的这个过程，感受到大家各种厚爱，没错，真的是感谢大家了。OK。好啊，那这个今天呢，真的聊得非常开心。我们直接呢聊到节目结束，真抱歉，真爽。新闻部分不用报，没有乒乓球了。新闻部分有没有？也没有乒乓球。新闻部分，有没有？今天新闻部分有没有什么工商的？哎，对，没有，那就不用了。没有，那就不用了。我看一下啊。嗯 ，OK， 真不好意思，就这样子耽误大家这么多时间。新闻我们有空再说。好，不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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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总之就是 Apex 又出包了。不要讲出来，新闻的重点在哪里？就是 Apex 有点也有好事，好不好？也有好事。总之就是差不多是这样啊。而且四伟今天还那个带伤来，哦对对对，我在楼下遇到他，他直接撑一个拐杖。对对对对，哇皮巴兰卡林，对，就是这个放松出去玩的时候。没错，九日做完就直接出去玩的第一天就脚趾折断，竟然还是第一天，对对对对对对，竟然还是第一天，对对对，是一种祭品啊，对，算是一种祭品，对，是一种祭品，对对对对对对，你要小心啊，我要小心，我要小心，没事，我帮你挡掉了，可能我帮你挡掉了，哦，有道理，对对，好了，你们那个未来啊，不管是比如说九日啊，有什么新的东西，或者是赤足有什么。相关的东西都欢迎再来我们节目，没问题。我们节目好不好？这个什么indie团队什么干嘛都可以来啊，好聊好聊，谢谢。OK， 这边是这个赤足相关的这个 SNS 他们的社群 Instagram 啊 X， 然后 Facebook 跟 YouTube 频道，大家都可以 follow 一下。谢谢，谢谢。你现在谢谢上面有没有什么比较常发的东西啊？都其实 Twitter 都会发，有消息固定都会上去，对对对对对对，每个平台都会顾一下，没错没错，但我们比较没有那么频繁发文的，对，但是我们有一个可能没有放在上面，我们 Discord。我们其实 Discord 蛮热络的，对，大家可以欢迎加入 Discord 大家族，没错 ，Discord 大家会有种就是比较愿意讲话，我是不知道，因为我的 Discord 都只有色情病毒，甚至连演都不演了，大头天直接是写18+，好多毒。我们会在 Discord 上面有时候会办一些活动然后就是跟玩家互动，是的，是蛮重要的。Reddit 你们也会去？你们去官方会留吗？不会，还是偷看的阶段？好像因为有些时候他们有规定哦，不可以，就是其实官方不能宣传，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以前一直进不去的原因。对啊，它需要一个自发性。我们曾经同号可以，官方不能。官方不行。我们曾经尝试的这样子，说打广告，论坛好像都这样，好像是。但不知道他可能也不能呢。就是公司自己开一个哈拉板子这样的，好像也不行。对对对对，是的，对对。好，好，那这个今天的节目就差不多到这边了。谢谢。我们这个上一次的会员周抽 Carwin Chen， 恭喜你。好，赌棋的牌里的是这个偷哥跟。跟通哥还有 Tommy 的是迷思熊跟茶茶茶茶茶茶霸，哦，他就是茶霸，非常有名。哦 ，OK， 好，这个阿凯猪什么时候可以请罗杰那个2486来？什么时候都还可以，看他要不要而已啊。看他要不要，看他想来干嘛而已啦。好，这个肥宅会员一个月，谢谢。春中，太小了，美术醒了。啊，陈基子，从看好多以前 VOD， 好像在看简少年老师来看，好想吧，好想再看。OK， 那你赤足上节目超棒的，要上班完全没办法跟直播，最后再补看 VOD， 八毛，谢谢赤足。真的跟他看。九日下一周会不会叫大雨？都行啊，都行，都可以。好，谢谢阿哲，谢谢。然后这个说，谢谢赤足，期待以后可以出个类似九日但是恐怖版的。还来啊？你想想看，他们都已经做过，都要再做一次，还是做一个要让赤足做 party game， 还是做一个类似还愿但是是 action game？ 好，这个云枯墨谢谢，然后 YUU 谢谢，好，感谢各位。好，那这个再次感谢两位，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祝你的脚早日康复，谢谢大家。我那个人生清单 bucket list 扣掉一项，来才知道。OK， 真的真的，感谢，谢谢谢谢。好，那这个今天节目就差不多到这边了，感谢大家，下礼拜见，拜拜。拜。